兄弟们，我是袁胖。今天呢，我们来到了这个河南的周口，这里有一个发明人呢，发明了个好东西。这个东西怎么好呢？就是叫做电采暖啊，估计大家都是第一次听说，我也是第一次啊。就是直接插上电，通过直接的这种电啊，就可以有暖气啊。其他的暖气片呢，都是通过什么水暖啊，还有什么油啊，是不是啊？都要通过中间的介质，而它呢不需要介质啊。我认为呢，这样的一个暖气片呢，还是蛮有意思的，值得说一说啊。这个发明人呢姓于，叫于栋，我们去找他一下，好吧？啊，这里已经是周口市的一个郊区啊。于总啊，你好啊，欢迎啊！你在忙你的发明啊？是的，我们这个散热器，这就是我的发明。这就是你的发明？对，这是我的发明啊，这散热器。这马上就是冬天了，是吧？你看，冬天了啊，今天天气还有点凉啊。这个散热器有啥不一样的吗？这个散热器呢，在外观上来说呢，和传统的这个铜铝复合的散热器呢是一样的啊。但是呢，传统的这个散热器呢，它需要这个热源啊，热源呢就是锅炉和冰挂炉叫热源哦，它通过这个热源把这个水加热，然后这里面呢管道里面走水啊，都是水，这个把这个暖气片带热，然后把房间制热。你这个结构就很简单，那你这个可以用很长时间呐，对吗？你只要这个东西不坏，你其他的都可以长久使用一辈子没问题啊。这个加热管如果说这个坏了以后呢，咱们可以更换啊。基本上这个暖气片别的没有什么坏的地方。这能用多少年？这个出厂他们给我们包的呢是6000个小时。6000个小时。对，6000个小时对咱们来说，这个采暖来说呢，基本上能用10年是没什么问题。哦，时间上10年以上啊。陶瓷呢，它有个自限温功能，在发热这个材料里面呢，有好多这个产品呢，它不带自限温功能呢，它需要另外加装这个限温软件，因为如果是你无限制的让它加热下去呢，它容易引发火灾，安全隐患比较大。PDC 就不同了，PDC 陶瓷出厂的时间你设置到多少度，它这个在加热过程中，它达到温度以后呢，它就停了，它不再加热了，不会引起这个安全隐患。升温这一块插上电以后，咱们这个产品这个3分钟以后，这个房间就开始升温了，因为它是这个自然对流嘛，你这个中间这个 PDC 陶瓷这个温度已经起来了，它这个自然通过这个暖气片这个本身，它已经开始对流了，它不一定说非要把这个暖气片烧到70度，它20多度、30多度的时间，它就一定开始制热了。如果说想让房间整体暖和的话嘛，这个把这个房间使用面积环境报给我们这边呢现在有这个2款，这个一款呢是70块钱平方，一款是50块钱一个平方，保证这个房间这个整体升温。我这个梦想就是给咱老百姓办点实事吧，这个通过自己的努力，改变这个现有的生活，让这个老百姓冬天不再受冷受冻。好在哪里它方便，它可以随便移动。非常快。